来看一下，我们今天来学习一个新的一个小技巧。首先的话呢，我们先绘制一个这样的一个饼形。那么其实的话呢，这个饼里边的话呢，大家可以给它岔开的去填充一个颜色啊，就是给它每一个颜色呢给它填成一个隔开一个填充一个黑色的，然后其他的这些呢你可以填充一个白色的啊。打开这个色板呢，选择我们的白色，哪去了？在这里啊 ，OK， 把这个描边色呢给它取消掉啊。然后呢，我们来看一下，那比如说我们有两个这样的一个图形的话呢，大家平时呢在做图的时候会有一些比如说我要给它做一些很炫的一些效果，对吧？首先来看一下，我们直接拖拽它运条和工具呢，它会生成这样一个比较毛边的这样的一个图形，那这是它的一个步数的一个原因啊。我们在这个属性栏上方呢，把它的步数呢改一下，比如说改成200，你看它就会越来的越细腻，看到没有？越来越细腻啊。那如果说你的改成500，当然的话呢，步数越大，它这个边角就越光滑。同时的话呢，也还会有一个问题，就是你的电脑会越来越卡。另外一端呢，你可以给它缩小一点，是不是像一个你们平时画的一个棒槌一样的，对不对？那比如说老师我在这里面呢有一个这样自由的一个图形，那么我需要把这个像个这个锤子一样的一个球呢给它绕上去怎么办呢？可不可以给它绕上去呢？也是 OK 的也是可以的来看一下我们怎么去给它绕在这个地方上面进去首先的话呢，大家会发现在我们的上方这里就是上方呢有几个属性栏，对不对属性栏。那么在这里呢有一个选择新路径有一个箭头呢给它单击一下，你就会发现它会缠绕在我们这个路径上面去了。那你可以把这个点呢给它拖拽一下，拖在它的一个上方去，给它拿到底下来。来看一下这个文字这个图形是不是瞬间呢就有了曲线感它就可以盘绕在我们这个图形上面了